一点警务人员的精神都没有。这位女警实在胆识过人，坐在最前排，竟敢在长官眼皮底下偷偷打瞌睡。更令人恼火的是，她还发出了鼾声。长官顿时怒不可遏，见她睡得如此香甜，于是心生一计，打算给她一个教训。长官先是用手在女警眼前轻轻晃动，确认她已进入深度睡眠状态后，悄悄擦去了她眼罩上的一个图案。随后长官点名叫起了女警的编号，得知长官就在眼前，女警害怕受到责备，只能紧闭双眼不敢睁开。听到长官询问有没有看到她，女警肯定地回答了对方。随即长官让她去擦黑板，戏都演到这个份上了，女警只能硬着头皮走到讲台前，怎料却找不到黑板擦。正当她左顾右盼寻找时，身后的长官递给了她，怎料她回头直接抓起长官的手就擦了起来，顿时痛得长官叫了出来。